那肺癌会有什么症状？我们把它分成3大类，一个是它局部在肺部造成的症状，除了一般的咳嗽啦、咳血啦，那它可能会压迫，所以压迫有时候会，比如说上腔静脉去压迫到，支气管去堵塞到，它可能会气喘，那它有可能积水，所以就刚刚主持人讲的那它就会传起来。接下来就是转移的症状，所以看转移到哪里，那可能转移到脑部，它可能类似中风啦，那转移到骨头，它可能就会有一些疼痛的症状出来，所以看转移的部分。另外一个肺癌比较特别，它常常会有一些所谓的副肿瘤症候群，不同的肺癌它有各自的副肿瘤症候群，比如说它可能像肺鳞癌，它很容易就高血钙；小细胞肺癌它很多有一些神经内分泌的问题，还有肺腺癌，那最常见的其实就是一些血栓的问题。